主料、云吞适量、布宁全蛋面、韭黄适量、生菜适量、辅料油适量、特制豉油、麻油适量、上汤适量。用餐人数一到两人，适量的韭黄切粒，加入适量的油和麻油，搅拌均匀，放在碗底，浇上煮热的上汤。云吞下锅煮至浮起后，捞起备用。面条下锅煮至软生后，泡凉水晾干水，再下锅煮十秒左右，晾干水和云吞一起装完。生菜下锅水煮一到三分钟，捞起晾干水，浇上特制豉油汁、熟油、麻油和油混合加热，搅拌均匀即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订阅本频道。